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、加小铃铛哦。嗨，我们今天来开箱，这样很俏皮吗？客厅的新朋友，把水箱刮烂。客厅的立灯，哦，客厅不是有立灯的吗？你说那个？有是有，但是你看这一个跟那一个，不同一组啊，所以这样就没有相相对对吧？你不鬼了啊？可是你没有双双对对已经很久嘞，是我都一个人啊。而且你有发现到，因为我们镜头往这里拍，所以这里比较干净。那你刚才镜头扫过去的时候，我不想再过去了。你再扫一次，让好烦，就是把东西都移去那边的概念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哈。好，前面的废话很多哈。反正观众们也早就习惯了。它是从日本寄来的，是从海运，听说海运的那个破损率比较高。所以等一下如果打开的时候它已经坏掉了，这一片就不要剪了。有种在脱衣服的感觉，丝袜的感觉吗？我想过去帮你们。我被骗了。我被骗了。怎么说？我先把它拿出来就知道了。你买到矮的吗？就是。没有双双对对啊。对啊，怎么这样？这个，对，我又买了一个那个的感觉嘛，老板把那个换掉，双双对对好了，怎么这样？跟我想的不一样哎，你到底是买什么样的？它的灯罩图片上是那样的灯罩，结果它寄来的是这样的，完全不一样。这个碎了。点都歪了，害我一直很期待他的到来做。好吧，来都来了，那我们就点灯之后再给大家看看。我们装上的是飞利浦的智能灯泡，这样以后你就可以讲说客厅灯，他就自己帮你开灯了。Hey Siri， 关灯。Hey Siri， 客厅灯，可以吗？可以啊。好的，那应该是比之前的这个还要搭配一点吧。这个就合适改装好，说放二楼好了。所以我没有乱花钱。那个摄影师他一开始还问说，客厅一定要有灯吗？你是这样问吗？不是一定要有立灯吗？哦，对啊。那这个是那个阿玛尼的，原价好像80000多，拍网拍上看到20000多的，赶快下标。来的是完全不一样的东西，妈的嘞！你要再看一眼这个失宠的人吗？从来只有新人笑，有谁听见旧人哭？蛋蛋。而且我们假的是连这边也整理好了哦。OK， 那我们就欢迎客厅的新朋友。OK， 那今天就到这边。拜拜。订阅、分享、加小铃铛哦。